在香港荃湾白天坝街45号公路上，一栋灰白色的工业建筑坐落在居民区中。这里是年轻人的打卡圣地，也是不少市民周末遛狗的好去处。这个受青年人喜爱的文创中心，见证了70多年来香港制造业的跌宕起伏。南丰纱厂成立于1954年，时值香港制造业发展的黄金年代。作为香港纺纱生产商的龙头，南丰纱厂以其每年极高的生产量而得名。高峰时期年产3000万磅棉纱，产量一度高居香港业界前列。那它是1954年的时候，由陈廷华博士在香港建立的。那他也是从上海迁到香港。之后随着80年代开始，慢慢的很多纺织厂就开始北迁，一直到2008年之后，就慢慢的南丰纺织就不再从事纺织的生产。但是到了2014年的时候，也就是陈博士的孙女张天林女士，那她在重新回顾家族的一些材料跟档案的时候，就发现了南丰纱厂的老照片。那她也希望能够将南丰纱厂原本的一些产业的文化，还有尤其是一种制造业的精神，能够留在香港，也能够留给香港的年轻人。上世纪80年代，随着内地改革开放，加之香港地租和人工成本不断上涨，不少工厂相继迁回内地，南丰纱厂也由2008年起开始闲置。2014年，南丰纱厂开启活化工程，旨在将历史建筑通过维修和翻新的方式进行科学合理的再利用，同时引入与民生需求相契合的项目，为南丰纱厂注入新鲜血液，使其不断地焕发生机与活力。整个空间的一个非常良好的运用，它一方面把老的纱厂的建筑保留了下来，但同时可能如果你们在空间里面走过的话，就会发现其实它加了新的这个玻璃的走廊，去把建筑楼层就是结合了起来，所以来访的周围的民众就可以一体式的去感受这个空间。然后也会发现我们的大堂的这个空间，它有非常挑高的这样的一个落地的玻璃，还有天窗，所以就把原本的这种可能大家印象中很沉闷的厂房空间完全打开。那这样的一个空间也更亲和民众，让这个空间变得有点像民众的一个集会休闲，跟家人一起出来游玩的这样一个空间。从制造业到服务业，从第二产业迈向第三产业，南丰纱厂的演变历程也影射出香港的发展脉络。我的印象当中，香港一直是属于非常开放，有非常国际化，全世界各地的商品或者是出版物，然后等等，其实都可以非常灵活的在香港找到，可以在香港流通。所以我从来不相信香港是文化沙漠，我一直认为其实只是大家快速的忘记了，因为香港的速度非常快，生活速度节奏都非常快。纺织作为朴素而重要的物品，与人们的日常生活紧密相连。行走于纺织文化艺术馆中，可以看见不少纺织艺术品。在王薇薇看来，艺术不应该被束之高阁，相反，它更应该体现在普通民众的创作之中。我们也是站在这样的一个理念上，艺术不应该仅仅是一种高高在上的东西，仅仅是少数人可以观赏的一个东西。其实我们不要小看我们身边的观众，我们不要小看身边的社群里面的老人孩子，其实他们都有很多的想象力，然后他们对生活也有非常高明非常幽默感，我们经常会讲到的就是智慧在民间，是吧？像这样的很多这样的人，所以其实让他们融合进来，其实是为艺术带来更多的可能性。回归25年来，香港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南丰纱厂也在香港的产业转型中不断创新，将文化艺术融进纱厂的历史故事中，融进市民的生活里。